位于台北市公园路22-1号的优士生烘焙馆，贩售着各种琳琅满目的面包、蛋糕，还有传统点心。店里的客人络绎不绝，面包都是当日现做，看起来好新鲜。在这里买了几次面包、点心，都蛮好吃的。经过北车商圈，不妨来这里走走逛逛，看看能不能买到自己喜欢的点心吧。